来到广州啊，除了他们的煲仔饭跟炖汤之外，还有一个不能不吃的，就是他们的甜品。那我们现在来这家，据说也是老店，进来看看。种类非常多，先看一下。我要一个糖不甩，它有杨枝甘露吗？有啊，这边是有了，这边是。哇！我小时候为什么都没有看到？对了。背面还有，然后就一个杨枝甘露。要是两个。对，杨枝甘露跟糖不甩，好，就这样。可是我没有看到任何行动支付的标志。好，等他来。然后我的东西来了，这个叫杨枝甘露，那里面就是这是什么？先吃。这个是葡萄柚，然后有西米露。黄色的是芒果，这个非常好吃，甜的。这个叫糖不甩，那为什么叫糖不甩呢？就是它沾上糖之后，你怎么甩糖都不会掉。那我吃一个看看。它上面撒的是白糖跟花生。其实就像我们的花生汤圆，那这里面有包东西，我先开始喝喝看。里面是花生粉跟芝麻，非常好吃。这基本上就像是西米露。然后带一点葡萄柚，有点微微涩涩酸酸的。我直接拿起来喝好了。它的汤匙太小只了。
的是热的，那就是你把汤圆煮熟之后，在上面撒白糖跟花生粒，吃起来应该就差不多。吃的太小了。好吃，在这个炎热的夏天，吃这个冰冰凉凉的最棒了。好了，其实在这一条街上有非常多做甜品的店。那有另外一家是一般大家比较会去吃的，就是我说的是观光客。那家就在隔壁。因为它门面做的比较漂亮，产品种类也很多，也是一家老店，不过它只收现金，而且金带外食，所以它的冰种类非常的多，也可以来试看看。但是据我所知，本地的人是比较推那家玫瑰甜品，对面有一家。好，反正如果你有来广州，记得它的甜品、煲汤还有煲仔饭都是你必吃的。